今天修一台八铁拿过来的玉山 Pro 8G 资产的老铁拿过来的啊，当然不是他直接拿到我这里来的，同行兄弟再拿到我这边来的，相当于是一位八铁拿到我这边来修的一台飞机。这个飞机到底什么问题？先检查一下啊，打开一下啊，感觉有点战损啊，像是上过战场一样的。该不会八铁也做起战争生意吧？上一家同行兄弟已经拆修过了，他觉得他搞不定，所以拿到我这边来。机臂这个角这里到处被沾满了胶啊，这里也是胶，这个胶他说是客户自己沾的啊，然后这边也被沾过胶啊。开机对屏看一下啊，什么问题都有什么报错，有点放不平。先把遥控打开，这边这个机臂灯亮，这边这个灯好像就没亮，貌似这个云台没有任何反应啊，好像没啥报错，就一个云台被卡住，但是呢没有图传，没有识别到相机，这里参数都是为空，拆开直接检测。首先呢，它是没图传的问题，没有图传的话，重点就是检查这个云台相机这一块啊。这个盖子这里2个螺丝拆开，这里是一个 T4 螺丝，它上了2颗十字螺丝啊。把两边的排线挑开。云台相机总成呢，最值钱的就是镜头芯了。UV 镜头盖打开，这里3颗螺丝先拆掉。2颗螺丝拆掉，哎，直接松掉了。这边还有2个螺丝，这个螺丝没了，这个螺丝孔都烂掉了。镜头芯的排线挑开，好，看一下它外观啊，干干净净啊，没有变形，没有进水。这里有贴第三方的标签，然后再看它这个 UV 胶封的，好像不是原厂的工艺啊。这个应该是后来组装的，不是原厂的。这几个镜头芯上面都有第三方的标签，说明这个镜头应该是一个组装的，没多大问题。拿一条我们好的信号线来测试，把排线扣好。这2根线一样的，核心板座子上面也有2个接口，都能插得进，但是千万不能插反，一插反就烧啊。当2根线是对着的时候，去往下装，这样子相对往下装就是对的。如果2根线是反过来这样去装，就是错的啊。带有网纹的这条线是相机线，不带网纹的是云台线。现在把我排线扣上去，搭一下就好了，云台不用装。看到图传画面了，看有没有图传出来啊？哎，有图传了啊，说明镜头芯问题不大啊。但是别高兴得太早啊，有图传并不代表镜头芯是好的。它有3个镜头啊。主摄哈苏、中长焦、长焦啊，我们逐个来测试一下。好，先看一下我们帅气的摄影师啊，看一下他帅气的脸庞，没有问题。变焦看看啊，当前模式不支持，录像模式变个焦 ，OK 没问题啊。变焦对焦，好没问题。哈苏啊，主摄哈苏没问题。中长焦变焦，哎变焦不对啊，这个中长焦啊，正常来说我点一下，它会有滴的一声响，才是一个对焦的过程呢。它那个镜头啊，里面有个变焦马达，当我点下去，它会来回的拉伸来调整它合适的距离。它这个中长焦没有这个过程啊，先不管它，我们直接试下长焦。长焦，因为现在距离过近了，虽然它拍的不清晰是正常的，因为距离过近，但是你听，它有一个镜头拉远拉近的过程，那说明它的变焦是没问题的啊。换一个远一点的，那 OK 啊 ，OK 啊，可以清晰啊。变焦、长焦、变焦也没问题啊，就是这个中长焦啊，很奇怪，这一个是中长焦，变焦功能有问题啊。好，先关掉啊。只要把这个镜头芯的问题解决，其他问题都好说啊。看一下这一回能不能捡个漏啊？每次修的都那么艰难，这一次能不能让我轻松一点？这边呢是它的一个驱动小板，这么多排线连过来，所有的排线都是连接变焦马达的啊，唯独只有中长焦它的变焦功能不行，这根排线是连接变焦马达的，一直连到这个接口这里来。哎，看到了，这个排线座子这个卡位这里好像是被摔松了，这么容易捡漏的吗？我看一下，用镊子直接压下去，紧了耶，不会就这样被我捡漏了吧？看一下，收回去啊。这个遥控开机贼慢，画面出来了，直接测试中长焦，激动人心的时候，看一下啊，能不能捡漏啊？这个，哎，好像有声音了耶！再来一次啊，大家看啊，你看它有个变焦过程了，你看，变个焦，你看可以清晰对焦，
画面都清晰了。我去，这一回真的捡漏了，这个同行兄弟看到会不会心在滴血啊？接下来研究一下这个云台，我感觉问题也不大啊。信号线肯定是要拆的，信号线是100%的坏了，还有这个减震板拆，塑料盖子就不搞风枪吹了，直接用刀片撬开它啊。这边是限位盖，这里有2个螺丝，给你拧下来，拿出限位盖啊，信号线也拿出来啊，这个轴承掉出来了啊，不管它，放一边去。啊，镜框盖啊，这里螺丝孔也烂掉了，估计这个镜框盖也是要换一个的。R 电机的盖子，这边呢也有2个螺丝，直接拿开就可以了。R 电机的排线扣子打开，拿掉了。拿出来，把这个整个信号线都拿出来。减震板也是坏掉的，所以我们把整个减震板都拆出来。上支架这里有3个螺丝，在拆这个螺丝的时候啊，这个手要稳啊，不要螺丝刀一划，直接就捅到这个线圈，会把这个线给捅断的啊。因为它这个线圈大部分都是裸露在外的。Y 电机的小盖子，我们把盖子要拿掉啊，这盖子感觉被打胶了，我的去，把这个座子这里拿掉，这个盖子下面好像被打胶了。来，继续拆吧，就这样子。不知道是502的胶还是什么胶，反正粘的特别牢，电机也有被打胶的痕迹。湿滑程度好像不怎么够啊，不管它，先放一边，等待会儿测试一下。但是在往回装之前呢，我们先看一下它啊有没有什么问题啊，从外观上面去辨别一下。比如说这个 Y 电机湿滑程度有点不太够，但是也还行啊，勉勉强强，暂且认为它是好的。这个 R 电机转起来呢有点轻微的高低不平啊，不过不影响啊，还算比较丝滑，电路部分都完整。还有这个 P 电机问题不大，给它装回去看看什么效果。准备了一个好的减震板啊，先从这个 Y 电机开始装起吧。这个盖子啊，我现在手上没有，晚点再给它装也是可以的啊，先装上去测试一下。把信号线啊先穿啊，从这个相机端这里往上面穿过这个 R 电机，把 R 电机的排线先扣一下啊，在这个线位的范围之内 ，R 电机对准。R 电机的这个盖子给它装起来，边上啊还有2颗，拿出一个我们的好的给它装上去。P 电机啊对准，刚刚一样从这3个孔里面去装啊，穿过限位盖，先要穿过限位盖，然后再穿相机。镜头芯装上去，这边一根也给它压好。好的相机后盖啊，Y 电机排线啊，先扣一下，这里应该是还有一个盖子啊，到时候一起给它补上。现在先测试啊。先用手啊转动一下几个轴臂是不是稳的啊？装上飞机先测试一下啊。把云台减震装好啊，先装1颗螺丝固定，让它不掉啊。大家就看云台啊，看一下有没有反应先。听到开机音乐了，云台有没有动作？啊，云台有在动了一下。应该是 OK 的，大家看一下吧，还真没有报错。我现在云台俯仰，你看，向上、向下、抬头、中长焦 ，OK 的，完全没问题。接下来呢，就把它几个断掉的机臂啊，给它换一下，左后臂
这个电机是好的啊，丝滑，但是这个臂断了，换臂啊，保电机换臂。这一个的话呢，就是外观稍微有点丑啊，问题不大。这个就不管它了啊。这条腿的话呢，电机偶尔有点卡转啊，干脆把它这个电机换掉，顺便也帮它把臂给换掉啊。这个的话就是这个脚架这里断了，然后顺便也把整个臂换掉，处理3条腿吧。底壳跟上盖全部都要拆开的。那我先把云台拆掉，基本上见到螺丝就拆。机头这里2颗螺丝。顶部2颗螺丝，这个底部2个螺丝，直接把这个后盖给撬开，两边各1颗螺丝。上盖先不打开啊，先把底壳打开，4颗螺丝，盖子要揭开，把相关要处理的机臂、电条线也给它焊开。烙铁温度啊，直接400多度都可以啊。把 UV 胶吹掉，把这个灯线也拔掉啊，一起的。需要用到 L 型的电动螺丝刀啊。我们要从上盖啊，从核心板上面把信号线先处理，直接撬开就行了。这盖子本来就很松了，被拆过很多次了。这个风扇肯定要拆下来啊。底下这边有螺丝啊，然后这边也有螺丝，这个地方被它拔烂了，不过影响不大啊。把这个塑料盖子拿下来，把信号线全部挑下来啊。散热板要拆下来，再拆掉视觉啊。这个地方应该是之前被它弄断掉了，这个地方啊，这里是断掉的，不过问题不大啊，放一边。这个信号线是直接连到核心板上面的，上面的盖子又层层把这个信号线给盖住了，核心板可以不用拆。先拆后机臂啊，用到 L 型的电动螺丝刀，里面的话有3颗螺丝啊，把里面的盖子拿出来，这2个螺丝拆掉就可以了。把它的线给理出来，这一根是它的线，从这边理出来，包括它的灯线理出来啊，然后再往外拔啊，把它往外拔。机臂放到一边，拆一下剩余的机臂，把前面这个盖子这个螺丝打开，把前转轴的螺丝打开，然后拆一下前转轴，拆一下我们的前转轴。刚刚忘了就把这个线焊下来啊。像这种情况呢，焊不动了，可以加点焊油来助焊。把这条腿给拔下来，拆下转轴螺丝。它这个转轴烂掉了，我的天，转轴烂掉了，待会儿再给它换一个转轴吧。我们把烂掉的半截转轴给它弄出来啊，拿个螺丝刀捅出来。这里面还掉了一个渣在里面，等一下啊，要弄出来。掉了个东西导出来，导出来了，都这个转轴都烂成这个样子了。断成几节了，3条腿全部拆了啊！这一条腿的话是要保电机，它这里全部都打胶了呀，我看一下能不能拧得动啊？如果拧不动，我就暴力拆解了。啊，勉强还能拆动。灯罩下面它其实还有一个螺丝啊，
它这个胶水啊，没办法啊，只能这样子啊。它这个底下呢，全部都是打的黑胶，所以大家在拆这个电机的时候啊，最好是搞个热风枪，边吹边拆。这个电机是好的，我们换机臂保电机，从根部把这个3根线给它焊下来就可以了。拆下来的好电机提前焊到准备好的好机臂上面去啊。它这个线的顺序啊，就是白色是在中间的，灰色在我的左手边，黑色在我的右手边。你烙铁不要碰到上面的铜线圈就可以了啊。焊上去之后呢，用手拔一拔啊，看有没有焊虚。用这种硬毛刷把刚刚焊接的地方要刷一遍。观察一下啊，有没有3个焊点有没有连吸啊？如果有连吸的话，要及时处理，装回去就行了。往后拉一拉，上回刚刚的3颗螺丝。好。再处理下一条臂啊。2 hours later， 3个机臂都处理好了啊，都丝滑不卡钻啊。后腿先给它装好啊，最长的这根信号线、天线传进去，然后再传这个灯线、电机线啊，拧一拧啊，穿过去，先这样穿过去，好，然后再拧螺丝，转过来。然后再一次穿线啊，这里有个洞，从这个洞里面穿过去，把里面这个盖子装好啊。L 型电动螺丝刀，把线走好啊。这根信号线啊，就是从这边穿过去的。OK， 传到这边来啊，电机线给它焊好，打点焊油。再来处理2个前机臂啊，左前跟右前，带字的是左前，不带字的是右前。先把左前上好。这根信号线好像是直接穿到核心板的这一侧来，其余的线是往电条这上面穿。把这个线拧一拧。拿个镊子到这边来夹它一下啊，把它线夹上来。蓝色线也要穿过去啊，然后再绕到这边来。它蓝色线是到核心板的这个末端这个座子这里。上这个转轴，垫片要垫上更稳一点。把这个垫片塞进去，再就上转轴。我们给它准备了一个好的啊。上这个转轴的道理呢，就跟我之前拍的视频上 LRS 啊那些转轴是一样的道理啊。这里我就不详细说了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这个转轴啊，花点时间装好了啊。另外一个转轴啊，一样的道理。底下这个垫片别漏了啊。垫片的话是垫在这一边的。先走线啊，这个信号线直接朝核心板这边走啊。它是直接朝核心板这一端走的，剩下的线就是朝电条板这边走啊，两边走的方向相反的，放到一个顺手的位置来，把这个线拧一拧。看到头之后，用手拉一下，慢慢的拉啊，不要拉断掉了。把这个垫片给弄进去。来装转轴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花了一点时间啊，2个转轴装好了，把转轴螺丝也装好，装好它这个边盖这一边的啊，这里有点变形，它这个边盖有点烂掉了，到时候也给它换一个吧，先不管它啊，这边盖先不管它，把电机的线呢给它焊好，灯线插上，电机的线焊好。上点锡，这个锡不太够。这边打点焊油，加点锡。
这个线要塞下去。我们把底壳装好，这个盖子盖上。先盖上啊。我们回到这一面，所有的零件一层一层的往上装就可以了。先把线扣上啊，这是 GPS 线，扣好线之后再扣散热板。鱼眼要先装上，白色信号线是在鱼眼的内侧，那这3根信号线是在鱼眼的外侧。信号线给扣好啊，塑料盖子给它压上去。把云台装上去。 A few minutes later. 先装成这样子啊，先开机测试一下，看有没有什么问题啊。直接开机，云台是有力的，可以自稳。遥控啊，这里没有报错啊，这2个是正常的啊。飞机起桨啊，起飞，可以了。云台俯仰，基本上就修好了。尾部的盖子也给它盖上，各升2颗螺丝。鱼眼盖啊，镜头芯稍微擦一擦啊 ，UV 镜框盖。装电池，再开一次机，没有报错啊，起飞，没有问题啊。变焦啊，看一下，抬头，差不多就修好了。这台玉山 Pro 啊，搞定了。希望世界永远和平了，不要有战争了，希望不要再拿去打仗了。视频制作不易，希望大家一键3连，感谢。